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视频呢，就是一期淘宝店铺的探店视频。我们今天要探的店铺呢，它的名字叫做金大班。我一共是在他们家买了8件衣服，有毛衣啊，有衬衫啊，还有裙子啊那些。所以说，如果大家对这些视频也感兴趣的话，就和我一起看去吧。第一件衣服呢，就是我身上的这一件毛衣，它的价格呢是87块钱，我买的是一个均码。这个均码我觉得穿在我的身上也不是特别的大吧，就是那种稍微有一点点宽松的感觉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它是一个这种绿色和袖口的话，就是一个绿色和蓝色和白色的拼接。这个地方的话就是绿色、白色、绿色、白色和绿色。它的上面呢是有一个这种树，然后还有一个这种小熊。我觉得这个的话就还蛮可爱的，我蛮喜欢它的这个设计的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面料也还挺舒服，就穿在身上的话，你里面不用穿衣服都还是挺舒服的。但是呢，还有一个比较大的缺点，就是它的这个线头有点太多了。它里面啊，你可以看出来，它这个有好多线头，然后后面脖子上面也是。我到时候拍一个那种细节的图给大家看一下。还有呢，这件衣服我觉得，我看店家的评论底下就是评价好像不是特别的好，有几个差评，就大家买回来衣服好像就破洞了。这我买的话，这件衣服我的这件衣服还好，就没有到那种破洞的程度。我买的第二件衣服呢，就是这一件青蓝色的衬衫。这件衬衫的话，其实刚拿到手，我觉得我自己还是挺喜欢它的这个颜色。这个颜色真的特别的复古，就是我觉得这个颜色很好看，而且很显白的一个颜色。然后呢，它这个面料也是很舒服的，就穿在身上特别的亲肤。你里面的话，就是真的穿在身上一点都不扎人，很舒服，摸在手上就是很顺滑、很丝滑的感觉吧。但是呢，它的缺点也是有几个。第一点就是这件衣服它实在是太皱了。就可以看出来，这件衣服我是没有熨的，因为我想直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效果嘛。太皱了，就我觉得相机都不能拍出它的这个皱来。可以从我的那个上身图里面看一下，因为我拍了一个对比，就是熨后和熨前的一个对比嘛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件衣服它的做工也不是特别的好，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线头真的太多了，真的好多好多线头啊。就是虽然我很喜欢它的这个颜色以及它的这个手感，但是它的这个做工确实不是特别的好。第三件呢，就是一件孔雀绿的马甲，它的价格是70块钱。其实这件衣服呢，它和第二件这件衬衫搭配起来还是蛮好看的，就是很复古的一种感觉。而且它穿在外面的话，就把衬衫那些缺点都给盖住了，就衬衫不会那么的皱，就底下搭一个那种黑色的半身裙都还蛮好看的。它上面呢就是一个这种 V 领的设计，然后底下呢是一个这种锁边的设计。就它的质量的话，我觉得还挺好的，就摸在手上真的特别的舒服。然后呢，它的做工的话，我觉得也还挺好的，没有什么线头，就是比前面的这两件衣服，做工都要好一些。只是我觉得它的价格70块钱的话，稍微有一点点贵了，因为我前面买的那一件买的那一件马甲，它的价格只要42块钱吧，它的质量应该跟它是差不多的，就是颜色有点不同而已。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买的一个套装。首先呢，就是这条咖色的半身裙。其实咖色半身裙我很早以前就想买了，就买了几条都不是特别的好。然后这条裙子呢，它的价格是81块钱。这条裙子的话，我觉得无论是从做工啊，还是从质量上面来说，都没有特别大的缺点，它也不怎么粘毛，因为它是一个这种百褶裙嘛。我觉得百褶裙最重要的呢，就是它的这个褶子要平整，它这个都很好，但它有一个特别大的缺点，就是它这个腰口真的太大了，就这个松紧腰口的话，一点作用都没有，就感觉你穿在上面，一穿上去就会垮下来，一穿上去就会垮下来。我觉得这是它的一个最大的缺点。和前面那条咖色的半身裙搭配呢，就是这件咖色的打底衫。这件打底衫呢，它和我以前买的那种打底衫都有点不同，因为以前的话都是那种棉质地的或者是什么质地的聚酯纤维啊，或者那种，这种的话就是这种丝绒的感觉，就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，所以就把它买回来了。它是一个这种半堆领的设计，它的价格是51块钱，是一个那种修身的款式吧。我觉得这件衣服的话穿在身上也还蛮舒服的，它和以前的那种感觉对比起来的话就不会那么容易起球，因为我以前买的几件打底衫它已经起球了，就这种感觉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，当做内搭也还蛮好看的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件棕色的马甲，这件马甲它的价格是86块钱，是我不怎么喜欢的一件，我也不怎么推荐大家去买，因为它的价格有一点太贵了，我觉得它的质量和它的价格不成正比，就是性价比不是很高。它这个的话，我拿来刚穿了一天，它就有点起球了，而且它很容易掉毛。就这个颜色的话，我觉得，如果是素颜去穿的话，很不容易 hold 住，我自己就不能 hold 住这件衣服，就我不是很喜欢。
第七件呢，就是一件浅驼色的毛衣，它的价格是86块钱。这件衣服呢，也是我不怎么喜欢，就是要给大家排雷的一件衣服，因为它是一个均码嘛，穿在我的身上真的太大了，真的特别的不好看，我觉得。然后呢，它是一个这种浅驼色，其实我觉得这个颜色还蛮好看的，就是我觉得，在网上买的话，应该会有特别特别多的可以供大家选择，就不要去买这件衣服。这件衣服的话，我穿了两次，然后就已经开始有点起球了，而且它上面的话，有这种勾出来的线头，我觉得它的质量就不是特别的好吧。我买的第八条就是这条金耸的半身裙，它的价格呢是80块钱，我买的是一个均码，但是这个均码的话，它和前面那个对比来说，它这个腰口就要好很多，前面那个一穿就垮下来嘛，这个就它就不会垮下来。它的面料呢是96%的聚酯纤维，就是那种很舒服的感觉，它和图片就是差不多的那种蛋糕裙的模式嘛，但是我觉得它的做工就没有前面这条裙子好，因为它上面的话是有一些线头的，看，而且我觉得它的搭配性也没有前面那条好嘛，但前面那条呢就是腰口有点太大了，我需要拿到那个裁缝店去给我改一下，我觉得会更好一些。最后呢，就是分享一下我在他们家买衣服的一个感受吧，就是只针对于我买的这几件衣服，其他的衣服我就不做评价。这几件衣服呢，我觉得首先呢，就是他们家店铺的发货速度真的太慢了，我基本上催了很多天他才给我发货。然后呢，就是他这个做工不是很好，就基本上每件衣服都还是有很多线头的。然后呢，它就是这些衣服的话，我觉得和图片的色，就是和图片的差别不是特别的大。这个衣服拿到手以后和它图片的样子还是能够对得上的，我觉得这个还好。就是线头的话，做工不是特别的好，就这就是我对他们家买的这件衣服的一些感受。所以说，如果大家喜欢我这期视频的话，就希望能够关注我，并帮我点赞、投币、转发、收藏一下吧。如果大家想看其他的衣服呢，或者是其他的店铺呢，也可以在评论或者是弹幕里面告诉我。拜拜。